难开高了，爽就站起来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湾二男。如果说对中生代的人来说，艾弗森是我们这些矮个子的希望，那他肯定就是艾弗森的正统接班人。那个美如画的 crossover， 无情的 ankle breaker， 那个左手抛投绝杀，那个让73胜宇宙勇喜提亚军的关键3分，没有错，各位。那个男人终于要来啦 ，Kyrie Irving。我个人也超喜欢 Irving， 所以早在陆服刚推出这角色，我就接到陆服账号玩了这角色。那今天这期节目要特别感谢 YT Easy 进春大哥啊，提供给我们这个账号，让我们今天可以示范 Irving 给大家看。今天这部影片，我们会来带大家抢先看一下这个角色的一些技能组，以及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个人对于这个角色的一些看法以及分析，还有呢关于他的养成建议。全明星接球派对这个游戏，相对于正统的 NBA 2K 系列作来说， NBA 2K 系列的每一个角色的操作方式，严格来说是大同小异的，关键的玩法是在于战术或数值方面做变化或是强化，而全明星就不一样咯。最好玩的地方就在于每个角色都有独特的技能和使用方式，但同时也限制了每个角色操作上的自由度。但是凯瑞 Irving 这个角色，在我自己实际游玩过后的体感，他大概是我目前玩过所有篮球手游当中操作自由度最高的角色了，可以说是那个自由的男人。你试想一下，你的对面是 Irving， 光是突破就分成3个方向，你不只要猜他突破的方向，还要猜他会往里面还是外面。你往里面缩，想守他攻框，他就来个后撤3分；你往外面守，他就进去上篮。好不容易让你靠赛猜到了，结果还有攻框1、2点要猜，3排可能还可以分配一下，如果单排遇到了，真的只能摔摇杆了吧。而要玩这个角色玩得很飘逸的话，一定要先打预防针，手搓挡，要完美操作这个角色。老实说，相当困难，这点我们晚点介绍操作再来和大家谈。在讲操作之前，我们先来谈谈他的天赋系统以及突破系统。相信大家玩了一段时间的全明星，该有的资源应该有存不少了，重置其他角色来把这个角色的天赋秒点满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啦。但如果你是因为 Irving 而刚入坑的玩家，资源很有限的话，这角色要基本成型，就只有几招不用点。一招是这个假上真传，可以让你在被猜到的时候传球化解重整一下。另外一招是大招的无尽攻势，一般来说放完大招通常就是直接接出手，不太会再去接突破啦。再来就是一些花式，这些就是锦上添花的好选择啦，要不要点就看个人随意了但是你会发现，除了这2招之外，其他招基本上就是必点的哦。因为呢，你要能够完全的控制这个角色，你就必须要把技能真的开到这样的程度，这个角色才能够上场哦。再来是在强化的部分，这个角色非常的吃强化。第一个徽章就是强化晃倒率和减低被撞停率，但有在玩的都知道，对位者通常是会去躲你突破晃倒的，所以它最重要的还是利用对面去躲你晃脚的时候来拉扯出身位，创造空档。第二个徽章就是单纯提升中投数值还有3分的命中率而已啦。那第一个和第2个徽章基本就是数值堆叠，第3个徽章才是真的能让这个角色大幅强化的徽章。这个角色能够多段突破就已经够恶心了，还给你缩圈，还给你命中加成，还给你 5%。 Emotional damage。 总之能满图尽量满图吧，没满图也不是不能玩，只是要忍受他偶尔的空位放枪就是了。再来我们讲到潜能的部分，我的话肯定全带灌篮套。没有啦，怎么可能？如果是低突破的状态下，因为3分命中率不高，建议是带中投来减低中投的放枪几率。有开到3徽章的情况下，就勇敢带3分，没有毛病。不过中投可能会变成放个几枪就是了啦。好，接下来第3点，我们要来谈谈这个角色的操作。这个角色下方黄色的区域是他的体力条。你最多可以突破8次到你没有体力为止，但通常呢不会有傻逼像我一样这么干就是了。一开始进去练习场，想说练一下这个角色，看到招式表我直接懵了，我到底看了3小？但你仔细去研究它的出招逻辑，其实都大同小异。其实基本上就是附带方向键的突破起手，再加上附带方向键的得分。最后看你心情，你想要在禁区终结还是外线终结？掌握这个原则后，再来还有一个最难掌握的点，就是突破方向键的控制。
如果你今天是站在正面对篮筐的角度，突破的方向键确实是如同正常的方向去控制，比如说往右、往左。但是当你如果站在左右45度角的时候呢，就不是这么一回事了。你如果突破过来，想向后突破，你就必须要把你的摇杆往右下角的45度靠，你才可以去向后突破。所以如果你是手搓玩家，这个角色绝对就是你的噩梦。拇指在搓的时候，还有可能会挡到荧幕，影响你的观察视角。所以在这边大推一下，摇杆还是很重要的。那么学会控制方向之后，搞懂多变突破和多变出手就很容易了。这个角色会随着你按下的方向键，突破和出手的动作都会有所不同。比如说，突破后方向键往前按1是普通投篮，突破后方向键往反方向按是虚晃投篮，突破后方向键往顺方向再按1是著名的绝杀抛投，突破后方向键往后再按1是后撤速投。一样，过程中还是要注意所谓的前后左右距离，是指面对篮筐的前后左右哦。比如说你在45度角的位置，你想要向后突破，你就必须要往右下角的45度来按着方向键，这样子你才可以向后突破的后撤投篮。那如果你是在底线的位置呢，那你就必须要往这个方向突破，往右边按，这样才是向后后撤哦。所以这个角色最难控制的地方就在于此。很多时候自己瞎鸡巴乱转、乱按、乱突破，真的很容易忘记自己是面对篮筐的哪一个方向。所以在练习场练招式的时候，同一招记得要练5个方向，比如说底角的后撤，右边45度的后撤，中间的后撤，左边45度角的后撤，最后反方向底角的后撤。如此一来，你才能真正在场上随心所欲的控制这只角色。至于哪一招要怎么搓，影片里面就不特别教学了。其实搞懂上面的方向控制后，剩下就是熟悉度的问题而已啦。另外有几点需要特别注意哦，在突破的过程中是可以按下突破来打断原本的动作的。比如说突破后马上往反方向突破，可以做一个 ankle breaker 的动作，或者是突破后往前快速的突破，它会有一个往前转身突破的动作。如果想练习的话，可以到招式练习场里面去找到多变抛投这个招式。多变抛投这个招式里面呢，就会有这一个技能的示范了。突破后它会有一个往前转身突破的动作，那这个往前转身之后再接投篮，它就会有一个小抛投的这个动作。这个算是呢可以从外线直接突破到里面的一个招式。那老样子，记得这个招式一样是5个方向都要练哦。再来另外一点，出手的话，突破后向后突破再按投篮，这一招和突破后向后接投篮是不一样的哦。一个出手是比较慢的，但是后撤的距离是比较长的，投了就投了，就不能取消了。一个出手比较快，但后撤距离比较短，球投出去之前可以透过再次突破来取消投篮。这招我觉得非常的恶心哦。如果你开心的话，你可以不断的一直后撤，直到你爽为止。大招的部分呢，就在突破的过程中按下，会发动100%必定晃倒的突破。当有大招的时候，就是你恶心人的时候啦。所谓的任人宰割，大概就是这么一回事吧。Irving 呢，他的核心进攻招式就是个接球顺突。这个接球顺突，因为它跨越第一步的距离非常的大，所以呢，常常可以在单独打中路跟对手单挑的时候呢，在对方的头上拿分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，它就像 Booker 一样，有着超长距离的第一步，往往可以瞬间吃掉对方的身位。再来，他就算在第一步突破出去之后，他也可以像李梦一样，自由的去突破，来观察对方的站位，来决定自己想要往前还是往后去吃掉对方的身位。所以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一个 Booker 加上李梦的综合体。接球顺突的时候是 Booker， 接球后的各种突破那就变成李梦了，非常的可怕。再加上他的大招晃倒对手，基本上呢，只要他打中单的情况下，是稳稳可以拿下2分，甚至是3分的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大概就是我对 Kyrie Irving 的介绍了。这个角色真的很帅，也真的很好玩，可以说是目前为止所有的篮球手游当中可玩性最高的一个角色了。但是千万不要因为很帅，所以没好好练习就直接上场。请记得这个角色非常需要练习，有练习和没练习的上下限差非常多。如果没有好好练习就上场，你真的会不知道自己在玩三小，然后讨论板上就会出现一堆人说 Irving 之乱。希望这部影片能帮助到喜欢 Irving 的你。大家一起来练习玩这个最自由的男人吧！我是台湾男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